依维柯，一辆很经典的车，很多司机朋友们开这辆车都不知道这辆车的名牌和车架信息在哪里。今天我就为大家一起看一看这款车的车架号，在它的副驾驶轮胎附近。车的名牌信息呢，在我们的前引擎盖内部。所以呢，我们第一步要先把引擎盖给打开，打开车门，在脚踏板的附近有一个开关，需要把它给打开。驾驶室的开关打开以后呢，在这个 E 的正上方这个地方有一个小卡扣，需要按一下将它给打开。然后我们将支撑杆撑起来。名牌呢就在我们的蓄电池这一块。这款车的货箱呢由我们自己研发而成的。货箱内部左右两侧边板，同时安装了可折叠的座椅，它可以乘坐3个人。我们现在将它给展开，每边呢装有2个锁扣，我们现在把它给打开，往上抬一下，这就打开了。收起来的时候呢也是一样的，只需要把这个销子对准卡槽，将它按下去就固定住了。